说呢，我今天希望改什么？改那个，就是回圈的部分哦。我希望让它改成奇数跟偶数分别加总的话，那该怎么撰写？OK 哈，分别就是去判断奇数跟偶数。那方法的话基本上呢很多哦。我在那个云端上面有举两个方法。不外乎什么呢？所以刚刚的答案我其实我也把它放在云端上面，各位可以去参考一下云端白板部分在这里，刚刚写的程式就在这里。其实重点应该就是这个 for 回圈，所以这个 for 后面这个 range 也很重要，range 指的是什么？产生这个清单，那就是1到99。OK，所以这个 range 一定要把它熟记哈。然后累加的部分的话，就是后面加完的东西。帮我放到前面去哦，这个叫累加。另外的话，顺便讲一下这个累加的写法除了可以写成这样之外其实另外还有一个写法，就是你可以写成什么？如果假设你不写这样另外一个有点像在 Java 里面常常写的叫 ANS，加等于 i 这样的写法就等于跟上面的是一模一样的。有没有 ns 加等于 i 就等于 ns 等于 ns 加 i 的意思？OK，两个写法是一样的哦。那你想说，老师，那我应该记哪一个？你高兴记哪个就记哪一个。如果你常在用 VBA 的话，我是建议啦，你记上面这个。为什么？因为 VBA 可以写这样，但是不能写这样子。Python 两个都可以。如果你是写 Java 的话，我是建议你学下面这个。因为 Java 呢，它也可以写成下面这样的写法，OK 不过看个人了我是建议啦，反正你记得起来，不会忘记的都好方法。如果你现在不太熟，刚刚你记这个就好了。OK 好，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哦，如果你是在缩排里面的话就是在缩排里面执行哦，像 print 记得一定要放在哪里？放在最就是跟 for 回圈是同一阶的。假如说你把它放在呢什么，按一个 tab。如果呢你把这个 print 放在这个 for 回圈里面那一阶那执行结果会怎么样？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它会呢，你会发现，它会跑几次呢？跑总共99次的输出。为什么？因为呢它在 for 回圈里面嘛，我只要跑一次之后有没有？它就会把这个 ns 里面的值 print 出来，有没有？所以呢，ns 里面的值第一次是一嘛，有没有？第二次是三，第三次是六，一直类推，那最后呢才是加总的结果。所以你会发现呢，它就跑了99次了。OK 你那可以懂这意思吧？就是因为你把 print 写在哪里，for 回圈的里面，这一点可能要有概念哦。不要写错位置哦，如果写错位置，最后结果不一样，那怎么办呢？记得把它往前面四个啦。其实一个缩排要不就是四个空白，要不就是一个 tab 键，OK，tab 键，要不就四个空白，OK 好，那这样如果假设我把它缩排到前面执行的话，那你会发现它只有跑一次，跑哪一次呢？就是当回圈跑完之后，它才去做输出，OK，所以这点可能要特别特别小心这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帮我把什么，把奇数跟偶数呢分别加总之后再输出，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写比较简单？其实写法两种以上啊，我先讲第一种，就逻辑判断。逻辑判断的话呢，当然你可以在 for 回圈里面呢。加一个逻辑，什么逻辑呢？如果if i 的值呢能够被什么呢？被二整除的话，那表示它是偶数；如果不行的话，那它就是奇数嘛。所以那可是我要怎么写能够被整除？整除的话还记得吧？除以多少的余数哦？除以多少的余数就是百分比，有没有？除以二之后的余数，余数的话就等于零的话，OK，这个的话意思是说，如果除以二之后的余数为零，就是写成这样，应该可以看懂意思吧？
这还蛮常会用到的哦。因为如果说你会用哦，除以多少余数的话，那你我们就可以做很多的变化哦。哦，这个其实用到的机会哈、哦、还蛮大。那这里的话，这个百分比符号哈、哦，就等于是求余数了。那如果在那个 VBA 里面哈、哦，或者是 Excel 里面就是 MOD，OK 哈、哦，所以语法不太一样，但是意思是一样的。那如果能够被二整除的话，那就怎么样？那就是偶数嘛。反之就是奇数冒号，那一样哦，就是累加。哎，累加的话可是我一个，所以你可以这样哈、哦，怎么样呢？这个可能因为有奇数，我所以干脆多一个，一个是 ANS 一，一个是 ANS 二好了。那一的话呢，就是奇数的加总。那二的话呢，就是偶数的加总。所以哦，如果它是偶数，那这边的话就是偶数帮我加一下哦 ，NS 二帮我累加哦 ，OK。那反之的话就是奇数，所以 else 冒号，然后呢把什么呢？把 NS 一哈有没有做累加？啊，当然你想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这边哈、哦，改成如果除以2的余数不等于0呢，可不可以？不等于还记得吧？不等于就是什么？惊叹号嘛。那变成1跟2就颠倒就对了。OK 哈，意思一样嘛。所以其实这个写法还蛮多，每个人想到的角度不一样，写出来程式就会稍有不一样，可是结果是一样的就对了。OK 哈，所以我们这个地方顺便讲一下。然后呢，我们输出的话就是什么？奇数的加总哈，所以是奇数。错了，奇数加总好冒号，那就是 NS1 嘛哈。那另外的话就是偶数的加总，好，这样的话呢，等于是把1加到99的部分哦改写，因为呢我们输出会有两个资料的输出，所以呢我们就增加两个变数，一个是 ANS1 一个 ANS2 啦， OK 然后就分别把它做输出然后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多一个逻辑判断。那特别注意，以后那个回圈里面会再加上逻辑判断的机会非常非常的大。为什么？因为有的时候大数据分析你要做资料的统计分析，一定要把它先分类嘛。那怎么分类？一定先把资料读进来，用回圈，然后再利用那个逻辑判断，把什么资料分在哪个地方，有没有？给他一个条件，然后他哪些放哪里，哪些放哪里，那就是用这个方式去分别筛资料，那最后再分别把它存在资料库或者档案里面。OK 哈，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所以啊，这个还蛮重要的。那所以加总结果的话，那你可以看到哈，都是2500吗？ 99 2000、为什么加在一起奇数跟偶数变5000？这边是不是有问题啊？哦，不对，这边忘了改，因为复制贴过来应该这边改成2才对了、这个刚刚变，有的时候其实复制贴上不是坏事，但是比较最怕的就是你贴了之后忘了改、改了前面忘了改后OK， 这样就对了。好，那这个是方法一啦、OK， 所以呢请各位试试看，把刚刚的程式、再改一下，改成什么奇数跟偶数、分别做那个加总、输出的话要长这样子。好，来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如果你担心假如你不太会写的话，我印象中好像底下这边也有，底下是，不过我这边好像写成这样的、如果什么呢，这个 i 除以2的余数为1的话，那就是这个应该是什么，这个是奇数，底下是偶数了。 OK， 其实道理也是一样、OK， 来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好。